大家好，我是杨医生。如果孕中期出现咳嗽，应该怎么办呢？孕中期咳嗽需要根据孕妇的具体情况而定。第一种情况是干咳，如果孕妇属于干咳，可能为上呼吸道感染、慢性咽炎以及过敏引起的气道高反应。症状不严重时，可无需药物治疗，可通过多饮温水或淡盐水进行缓解。第二种情况是有痰咳嗽，如果孕妇咳的是白痰，尤其是处于粘稠状态不易咳出，可多饮温水或用电热杯发出蒸汽，张嘴吸入水蒸气，如同雾化吸入，可促进痰液变稀，并且有利于痰液的排出。另外，日常生活中孕妇需要避免食用辛辣刺激的食物，咳嗽时需少食油腻肉类，否则可加重咳嗽，并且会导致痰液增多。孕妇可摄入清淡饮食以及新鲜的蔬菜和水果。第二种情况是黄痰，孕妇发生孕中期咳嗽频繁，尤其是夜间严重或出现粘稠的黄痰、黄脓痰，甚至发热的情况时，可能出现了急性支气管炎、急性肺炎，需及时到医院呼吸科就诊，避免延误诊断和治疗。